我曾经跟于谦老师我们聊过，嗯，就是周杰伦刚出来的时候，嗯，他特别喜欢周杰伦，是吧？我说我佩服人家在音乐方面的才能啊，什么这都挺好。我说我确实有一点我不明白，嗯，就是因为我们受传统文化教育出来的，字正腔圆，对，我们唱的时候一个字都得分字头、字腹、字尾，唱拼音，嗯，越讲究越不嫌讲究，嗯，我说这周子爷这个都听不出来是什么词儿，都怎么个豪放？我说是不是我老了，我接受不了了？我开始真不明白这个。谦儿哥说两句话我就听明白。谦儿哥说你，我问你，这乐器里边那吉他、那鼓，那是不是一样的声音？我说对，他这也是乐器的一种。哎，你这么理解，你这就可以了。理解还是挺有道理的。嗯，含含糊糊的，他觉得挺好，懒洋洋的。时代不同了，风格允许有自己的这个个性，是吧？挺好。啊。所以我支持，嗯，你喜欢谁都行，哎，你就唱，你就玩儿，嗯，这个搞音乐这个东西吧，你像我，这不也是不务正业吗？